你们有1分钟的时间可以跟郭我没有看过郭书赛这样皱眉的，大事不妙。有规定一定要咸的吗？可以做甜的吗？都可以。问题他们酱明天没有甜的东西你们把啊。握时间1分钟的时间跟那个郭书赛讨论，计时开始。塞你跟讲，你等一下，水泥呢，把它切成像这么小块。茼蒿要茼蒿呢，等一下不能久煮嘛哈。百合跟用炒的有一点像烩的那种感觉。会是什么？会啦，勾芡有了，我曾经很低哦，我炒熟就不错了，炒熟就不错了。可以用导油嘛，因为这不能太重的味道去压，胡椒就是盐巴、胡椒大蒜跟姜要不要？大蒜不用，不要。姜末一点点就好了，姜末一点点然后把它炒成有点稀糊状就可以了。西胡椒要加水哦。你刚刚没讲到这个要干嘛？没有了，他说这个不能久，最后面再烫一下就好了，因为它很快那个。这个你们已经有想法了吗？有，其实没有有想法没有做法。那蔡明应该还想不出来。蔡明就知道一起一个好了啦。当我们同在一起好了啦。哇塞，没事，当我们合在一起好不好？我们2个一起做吗？一起做，对。你到底可以帮点什么？我可以帮你把那个茼蒿菜，你妈妈先分工，炒让它啦。对。那我帮你记一份要放什么食材好不好？好，那计时开始了，已经快中刀了，好，开始他说这个了。要切丁啦。继续会切啊。会啊，我每天常常在切。哎，可以放酱油吗？还是要放油？刚刚讲什么？他讲说放油，放胡椒粉。你葱麻把葱麻拿出来。对，葱断了就葱了。再小块一点，不要太大。今天的其实食材都不错，这一道菜很简单哦。很简单吗？对，很简单哦。来，这边先开火来，进来。然后呢，葱先把它摆进来，花在这里。好。再呢，稍微炒制一下哈。好。葱的香味先把它有炒出来。啪出来。对，加盐巴。还没到那里。哎，应该我是不能讲了哈。哎，好，那个花要点头摇头就好了哈。对。季妹妹，平常在家你不做菜，那是谁做菜？我老公，仁福很会做菜，而且因为我以前刚你一边讲那个手在边动。对，好，我以前刚嫁给他的时候，我也曾经想要当那个好的家庭主妇，然后可是因为他一山不容二虎，我跟你讲，他很有想法的人啊，我们绝对不要跟他同时间站在厨房里面，就会世界大战，因为他连我切啊锅铲怎么放怎么搅，他都有意见，到最后都不愉快，我就说我不要进去了这样子，你就让他弄就好了。下次应该邀那个仁普真的很会炒菜，我们来感受一下他的可是啊，我跟你讲，人就是这样。你看我难得一煮，我女儿说我是嫦娥，然后因为爸爸常常煮，他就说爸爸煮的不好吃，他很伤心。好，盐巴进来了。最重要的这一刻，这个 moment， 盐巴哈。对。你要真的要让他加吗？啊，妹妹，我跟你讲，好了。不是，我跟你讲，因为哦，你尝尝看看，因为它水那么多。不是，我很会加这个东西耶，我都加的刚刚好。有吗？真的。3分了。这什么？有说要加这个？胡椒你先不要加啊。啊？有说要加这个吗？有，他有讲的。先喝看看。好辣。胡椒真的加太多了。现在就要把那个我们水泥的那甜度把它熬出来一下。水泥在这边呢？这个水泥在这里呢。对啊。对啊，这个是不是要下？因为这个要煨一下才有那个味道。你们要看稀，有时候要有那个。我们不用看稀啊，有点像烩的那样。有点像烩的一样，但是等一下那个茼蒿进来。这个要先把它炖。熬出来了没有？还没，不要那么紧张。这个给我好了，我们不要浪费时间。我这个我在旁边切一切，大家分来吃。4分哦。把握时间啊！那现在呢，百合再熬的话，也时间也蛮短的，蛮快的。哦。对，因为呢，百合你不要熬太久，熬太久它变太软。哦。对，那它百合有一点脆度在。师傅，那平常那个百合，我们买回家需要怎么处理？还是直接？百合的话，买回来的话，就把整个那个外面包一层那个木头，有没有木屑？有没有？先把它剥开，把它冲洗干净。啊。冲洗干净了，像你要炒虾仁啦、炒鸡丁啦。你就给它先汆烫一下，再进去炒就好了。来，好，那现在差不多了。这样子会是脆度的时间吗？啊？会不会？刚刚的胡椒粉，我整锅都是胡椒粉的味道。可以，这个味道还蛮可以的。来，我们现在
没有，因为你拆下去，它就会稀释一次。一半就好了，你不要放太多。哦，一下锅就没了。一下就怕菠菜。对啊，怕菠菜。好，你们慢慢煨哦。煨的时候，我们再来讲一下刚刚没有抽到的那些，也是止咳化痰的好食材有哪一些呢？好，有豆浆、豆腐、丝瓜、银耳、冬瓜、木耳、白果。这是念碧琪吗？还是荸荠，我好喜欢吃这个红枣，这些都是止咳化痰的食材哦，钟医师。对啊，其实里面用最多大概就白果啦。白果，白果是银杏它的种子，那它的种子呢就有止咳化痰的功效，所以你如果说不管你是什么样的咳嗽，你吃白果都会有帮助，可以止咳。白果，对，那里面有蛮推荐一个东西叫银耳。尤其现在秋天嘛，秋天比较干燥一点，而且银耳就可以炖红枣。对啊，其实这里面就浮出一个食材啊，就可是像我煮菜，常常我觉得放一点红枣也很好吃哎。对，它有自然的甜味，就不用加糖的。对，不是说你不会煮菜吗？就偶尔的那几次。时间把握，时间把握哦。好了，我们可以起锅了。起锅啦？对，还蛮快的嘛。而且那个百合，你那个汤要把你倒进去啊？要啊。你为什么你再拿起来倒下去比较快？好了，把它倒进去。你真的很会出一张嘴呢。我是给你一些建议，你可以不接受。你看你这样多快。刚刚。完成了，大家开动喽。好香。你们好勇敢哦。不错吃哎。不错吃吗？真的。这个先是百合。百合煮的味道刚好，而且它有脆脆的感觉，不会太软。所以百合熟了吗？熟透了。有刚好。百合没熟也可以吃吧？而且我觉得它甜度很甜，它完全没加糖嘛，对不对？没有加盐跟胡椒。汤汁有甜哎。汤汁有甜，就是整个水里那释放的甜度。其实你看这样烧的话，你觉得蛮奇怪，对不对？对，很像创意料理耶。真的，其实蛮好吃，我觉得剧情很厉害哎。没有，是你胡椒粉加的很好。刚刚不是这样讲的。而且那水梨吃起来是好吃的。而且这个季节吃百合真的很好，因为秋天属燥嘛，肺太燥的话反而会干咳。所以你用百合或像刚讲的木耳啊、银耳、白果，你可以煮一道甜汤来。哎，我以前一直以为百合料理很难做哎。其实百合要做真的菜都只是到最后再把它添加上去，不要煮太久就好。对。好。那这道菜呢，叫做当我们同在一起，到底是成功还是失败呢？1、2、3，请举牌。看起来蛮奇怪的哈。我们本来很担心哎，但没想到这样子竟然意外的好吃，真的，非常的创意。我觉得那个妈妈们在家也可以试试看，很特别的料理。对，然后刚刚钟医师有讲到百合是现在很适合吃的，现在这个季节。对，尤其秋冬的时候太干燥了嘛，所以需要点滋润。好，那接下来呢，就当锅子一塞，我们用百合来上菜喽。大厨师傻跟巴塞，我们今天用百合做什么料理？百年好合。哇，等一下，百年好合。对啊，百年吉祥话，对啊。是真的是百年的好合。对啊，百年好合啊，对啊。等下我们这边有用到冬瓜。哦，那个。百合、莲子，这莲子蒸出来的汤，这莲子呢，就我们买回来新鲜莲子呢，我们放到电锅里面蒸大概10分钟就好了。那现在我们先来切冬瓜。这个郭师傅啊，选的食材都不错，因为我们中医啊，白色入肺。哦，都是白的呢。对，白色入肺，然后再来就是说呢，在秋天的时候呢，我们讲说秋天的空气比较干燥，叫秋燥。我们有一种咳嗽呢，就是所谓的，因为秋天呢，因为空气干燥引起的咳嗽。那在中医呢叫阴虚，就是呢津液不足，就是你的口水唾液啊湿润度不够。刚好百合啊可以啊养阴生津，所以这是非常好的一个食材，在秋天天气比较干燥的时候的一个非常好的，很适合这个季节。对，生津止咳。好，那现在我们把它切成一段一段哈。再来呢，这边是不是有点囊？它这个囊呢，我们最好是把它修掉。有囊哦，上来对有囊哦。那里面的内囊，内囊哈。刚刚有一个人在旁边问我说，那个旁边是什么？是马吉是不是？这个就是这个全身。没有看过，因为没有看过，我们就要去问嘛。不要说怎么放个马吉在那边，上面撒那个花生粉。这个真的妈妈都要笑你的。我们等一下还有莲子汤来做一个它里面的龙汁哈。龙汁。
龙汁是什么？你说 dragon 吗？汤汁。对，没关系，有时候你可以讲台语，我还没使哦啊。今天哈，好来，现在油坑了哈，来把冬瓜呢，哇，你看讲多清楚。冬瓜坑给来当归弄到可能来煎，煎的哈，煎完了之后，它的味道，你像在夜市有没有？对，在喝冬瓜茶有没有？哦，你要讲国语的呢。冬瓜的那个啊，当归的旁边哈。可以啊，其他来队伍。对啊，当归加退味嘛。对。对啊。这边呢，葱把它切成段，姜呢把它切成一片一片哈。一样的段对不对？葱段哈。然后呢，我们开大火，直接下来煎到两面，它呈现香味，然后有一点焦黑的状况出来。冬瓜要煎到焦黑，有点还要再翻面吗？要翻面一下，还要一个一个这样翻回来哦。翻的很好翻啊，等一下吗？教你们怎么翻哈。对啊，我觉得很费。那最重要呢，这个汤汁呢一定要留下来哈，因为呢莲子蒸出来的汤汁它有它的香味在。所以我们刚刚是你这个有加水蒸，有加水蒸，然后那个把它分开来，对，分开来而已。啊，你这个姜切姜片。切片的话，在家里要求的话，假如说要漂亮一点的话，可以把它切成4方块再切。但是在家里面的话，假如说你不要求的话，就是这样子切下去，对不对？好，这么大一片。再来呢，就切小片也可以啊，在家里都可以像这样切都没有关系。那等一下就用来爆香，哦。好，有没有闻到？有。闻到什么？香气。那等一下还有冬瓜茶的那种味道。啊，真的。